在做 monochrome 的时候，我们就希望来说呈现这种产品的不完美的一面，希望可以有一些包括这些的汗疤或者有一些的划痕，有一些很自然的在生产当中产生的这一些看似不完美不完整的一些细节，我们将它提取出来，把它放大化，然后经过我们一系列设计方面的处理，包括编排，包括有一些这些角度的思考，我们把它变成一种另一种的美。我们觉得旅馆是一种非常具有延展性的，非常可以很自然地产生一些形变，它没有像不锈钢一样说我可以做到很精确的东西，当它在折弯的时候，它会有一些这样的，有一些类似于手工的痕迹，这种褶皱它对于非常精密的这些气密的，无论是那种工业上面非常精密的，或者是汽车上面的这种造型，其实它是不被接受的。当然对于我们家具行业来讲，你设计一个座椅或者设计一个桌子的时候，手工在这个里面就会有更多的一个融入的成分，你可以透过师傅的一些这些手工的弯折，然后调整，然后让它有处于一种这种工业化和手工之间的这样的一种平衡。一二三 ，Co-made。